当卧底你就得去 BOSS 点看看，说不定就有意外收获。嘿，有人儿，他把人打了再舔包，直接给你一梭子破伤风子弹。赶紧跑！没有来追我，没有来追我的话，我得换个地方，这不行。绕他后面偷他背身。哎 ，BOSS 的盒子没有舔，他俩在打架，这个 BOSS 的盒没人舔。不会是爆炸弓吧？我靠！我靠！就这个弓，有人刷了几十把，甚至上百把 BOSS 都没有掉落，被我一个卧底捡到了，我丢！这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，咱这把不打了，直接走，直接走。我们既然意识到自己的渺小，那就更应该变得强大。我们本来就是渺小的，只是从无知变得有知。你感到痛苦，是因为你在成长。面对困难，跨越困难，人生处处是精彩。重要通知，地铁玩家的福音来了！金猪储蓄兑换荣耀勋章活动时间是7月17日到8月15日，只要在7月17日到7月29日参与地铁逃生模式，累计带出变卖物的价值，17日之前获取的物资不计入，17日到29日获取的物资会按1万地铁币等于1金猪币储存到这里。我打了一把地铁逃生，带出了410万，这里就是410个金猪币，最高可以获得2430个金猪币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只需要在7月17号到7月29号赚够2430万地铁币，就可以在7月30日。CH1 赛季更新后，就可以兑换这些荣耀勋章和5级防具物资箱，以及6级防具物资箱和4级枪械物资箱，还有5级枪械物资箱。这个金色的先驱者背包是很不错的，10条式加密箱容量加10，用上它以后，意味着金龙可以放加密箱了，可以在 CH1 赛季中持有1个赛季，过后会清除。快去看一看你的金猪储蓄罐里有多少金猪币了呢？赶紧叫上你的游戏搭子，一起去地铁逃生猛攻吧！一步都得从不必引入马我让坏心看顾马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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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演演不呀哎呀大赞！来了！目标锁定。Hello? Oh. Man! It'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, my friend, and I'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... What can I say? Mamba out. Miska! Muska! 990！哦，我操！太好了，天上掉了一个黑老六。嘿，你丫瞅什么呀？是我！要不要进我的妙妙屋？我操！太好了，猪香！打不着我还打，小菜，纯小菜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还打！哎，走了。哦，土豆土香！你好，去哪儿？带我！哦，好凶！哦，太好了，大炮！直接装后备箱，装泰山压顶！你在干什么？这队友都倒了，竟然不知道，还在这上车下车，马上就要没了，马上就！啊！爆厨哥来了，嘿，一波腰射！哎，小蔡，让你打我，出去，别慌，换手子弹。现在状态很不好，不要慌，边打边往前你后边拉死一个，又来了，边打边往前你后边拉，坐下，直接坐下，太好了，夸我猛夸，扣六，上车，小蔡，上车，嘿嘿，哦，还真上车了，看好了，对地术，谁痛谁羞哈，嘿嘿，对地猛对，太好，自爆爷来了，嘿，来了，去呀，顺一哥，完蛋，你说你弱网，你玩的什么游戏？你操！
旧封锁区卧底模式保姆级教学，看了都能学会，随随便便赚个400-500万。游戏开局找爆破手借颗手雷，手雷是500伤害，手雷面前众生平等，不管是几级套，商店的老鼠药是必须要买的，然后就可以从地铁下辐射了。切记走弯道，不要走直道，一会儿你就知道为什么了。你别说，忍者神龟这款皮肤还挺适合玩地铁的，让我不禁想起了忍者神龟从下水道游走的场景。 Nice。从弯道进来辐射，旁边就有个箱子，这个箱子肯定有人来开的，就拿雷从这等着，一颗雷就可以带走。看，有人在开箱子，先让他开着，一会儿给咱送过来。终于来了，准备掐雷，一定要提前掐，他靠近了会听到声音，倒计时2秒半就可以丢了，正好是颗顺爆。OK 呀，拿下拿下，变卖物不少，但是没有背包。来 BOSS 的盒子看一下，5级套，这是个好事啊！发现了漏箱武器枪，要求不高，来个40条金色妹控就可以。金蛋，金蛋也是金，收了。变卖物，准备开车。然后把漏箱开一下，显卡不错不错，还有漏箱，蓝图不孬不孬啊，还有一个2个粉色还行。出来辐射把红门开了，武器箱爆了个精致坡90，不要。显卡 nice， 挖耳勺收了收了，这个就算了吧。走了走了，用这个打法赚了450万，虽然不多，但是方法非常好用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玩卧底发现干扰药被买了，那么恭喜你啊，已经有人比你抢先一步进入辐射区了。那怎么办呢？凉拌还能怎么办？运气好的话直接得吃。就比如我这一把，虽然干扰药被买了，但是呢，这个人他没下去啊，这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，直接给我省了2万4啊。该说不说，旧封锁区这个图还是挺适合卧底来玩的，因为这个图的辐射区入口在地铁里边，这就导致地铁里边有很多神秘打野点。就比如这个粉光盒子，我去9毫米的竞赛子弹，正好这一把我拿的是维克托，这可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，伤害这不就起来了吗？然后来第2个商店买第2瓶抗干扰药，买完干扰药以后直接下辐射就完了。快看 BOSS 竟然还在，这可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 ，BOSS 还在，证明辐射区肯定还有人，咱就等他刷 BOSS， 听到没有？果然开始刷 BOSS 了，这不就好起来了吗？等他刷完 BOSS 舔包的时候，咱们直接拿下。哟，枪声停了，应该是刷完了，对不住了兄弟，直接打头拿下。我丢，2个大红光，这位老兄运气也太不好了，6头6甲6包全掉了，还有一把 SUV， 我去，这些红色变卖物，准备开车！这个 BOSS 的盒子爆率太低了，爆了一个镜头，然后看一下主楼箱子有没有还没开的，哟，果然有一个，服了呀，怎么一个红都没有啊？还有一个箱子，这个可以啊，2个红1张绿卡，主楼肯定还有箱子，咱们先不搜了。这个时间卧底肯定要进辐射了，咱们先去开外围的箱子，别被卧底偷吃了。这个也不错，有一根金条，捡起来。看我说吧，卧底来了吧，直接打了。想吃我箱子，那肯定是不可能的，你还是躺下休息吧。体验一下沉浸式开箱。我去，铁爪妹控，这是个好事啊，兄弟们！我去，这把吃的真饱，这铁爪妹控也太帅了吧！搜完辐射，总值来到了527万，然后再上来刷个 BOSS， 我去，爆红了！看一看爆的什么，是一个红色的变卖物，其他就不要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该走了。吃的时间太长了，又是一个极限撤离。看完以后还不赶紧去开一把卧底模式？我是子木仙，咱们下期见。嘿，要不要试一试我的妙妙工具？首先登场的是阿斯顿马喷米斯卡穆斯卡。嘿嘿，有散气，不图哥。接着却是，嘿，发现一个逃兵，哟，这是太好了。接着，这是，嘿，然后接着看有没有逃兵。好，来了，嘿，夹住。哎呦呵，不去试，再等一下。然后接着夹住，来了，嘿，这是，我操，太好了，嘿，马喷。这边有很多的脚气，拿出马喷一个，然后接着喷大残以后直接拿出狗砸来一波火力压制，灭后他野，我操，太好了！这是现在狗还有3发子弹，好4发子弹来了，嘿，这是去不了，马喷，我操，太好了，嘿！他队友已经坐不住了，来了，嘿！这是
哟呵，我们有耳朵，欢乐多多，通过听位变声，在这直接确实太好了，拿出马喷来一波马喷压制，然后耳朵告诉我在这吃，嘿，小菜，小菜，小菜，嘿，Hot dog! 嘿，你想帮唐老鸭偷走我的妙妙工具？坐下，坐，要坐不下，拿出阿斯顿马托，罗伯茨马喷，喷，确实太好了，喷，然后直接一个阿斯顿马跳，加一个马喷，别慌，有点慌，阿斯顿马喷，确实太好了，嘿，那一个有颤抖器，哦来了。要和我完蛋！阿斯顿马啪，确实，这嘿 Hot dog! 多亏了，太好了！妙妙宝箱，给我一把妙妙工具490 SUV。看前面发现一条响尾蛇，过来一看，原来是卧底同行，一发子弹。2发子弹直接拿下，紧接着注意看，牛仔杰西竟然杀人了，赶紧去 BOSS 点吃个快餐，找到快餐盒了，1000多发锈蚀子弹，哥们儿，我一个卧底都不想用锈蚀子弹，杰西不杀你杀谁呀？捡上他的锈蚀子弹，我去把杰西刷了，教你们如何无伤刷 BOSS， 上这个房顶，没有关系，再来一次，大跳加转身，没事，事不过三，第3次必须上去，看好了，大跳加转身攀爬。其实我感觉从地面上刷比较快，这锈蚀弹和挠痒痒似的。OK， 终于把杰西的马打死了，他现在很脆。现在我没有甲，所以说，那么疼，不好，我1发子弹就死，一定不要被他碰到了，碰到我就没了。OK， 终于打掉了。喜提铁爪6甲6包，铁爪5头，还有一个精致维克托，这是个好事儿。在电梯旁边发现了野生红头，3个红，不错不错。有人召唤撤离矿车了，看来是吃饱了要跑路了。这时间我去辐射根本就赶不上呀，试一试吧，不试一试怎么知道呢？完了，矿车抵达了，他要跑了，开枪吸一下，赶紧开麦。兄弟，你敢不走吗？兄弟，如果你怂你就走，如果说你是男人就给我决一死战，好吧？别走啊，别走，谁走谁孙子。灵魂出窍，看一下走没走。坏事了，走了，我再看看。哟，没走，这是个好事。你别走啊，兄弟，别走。拿下拿下，你还真不走，是个男人。我勒个乖乖，拿那么多装备，变卖物，准备开车。吃完以后总值471万，有点不保，出去凑个500万。黄卡不错不错，商店的这个箱的爆率不错，如果能来个黑卡就好了。显卡也是卡，收了。黑鹰勋章不孬不孬啊，又来粉了，马上就够500万了，还差6万到500万。撤离点旁边有个箱子，能不能500万就靠这个箱子了。黑鹰勋章加净水器正好6万，但是背包满了怎么办？丢哪个也不行啊，丢黄卡减黑鹰勋章也不够啊。就在我一筹莫展之际，还得看粉丝呀。弹幕说把铁爪6甲放背包穿普通6甲，铁爪6甲占用背包空间少，这样就能装下去了。我一试，果然多出来一点空间，减上黄卡，减上净水器，背包刚好满了，总值刚好500万。该说不说，关键时候还得看粉丝呀！我太爱你们了，我必须奖励粉丝一个香吻。哇！